咱们理想新车体位架有一个地方一定不要忽略掉，就是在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。它这个原厂没有做任何保护，缝隙非常大，而且和地板是一个齐平的状态。像我们后排乘客脚底的沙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滚入这个出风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一响异味。想把它清理出来，要把整个地板拆掉，又费时又费力。咱们新车体位架以后，可以第一时间给它安排上这款出风口保护罩。它背后的话采用的都是3M 胶饲料背胶。直接往我们的出风口这里一卡就可以了，非常美观贴合，有效避免杂物进入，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。我把链接给大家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